吓人，好大哦！是不是没办法去社顶公园了啊？目前这样看风向还 OK， 我们穿着雨衣还是可以去啊。我没有很想去，雨下的这么大，还是在民宿好了。可是我们都来这里了哎，而且下雨天会有很多螃蟹走出来，我们一起风雨无阻的攻顶吧。好吧。太好了，我没有带衣，我可以不用去。就知道你会忘了带，没关系，我有2件，1件可以借你。好吧。那就穿好雨衣了吗？我们要出发喽！走走走走走，我们小手拉小手走。这是什么鸟啊？怎么长得这么奇怪？说我长得奇怪，你自己才奇怪嘞！那是什么鸟啊？你没有看到它白色的头发吗？其实这只是白头翁啦。有蛇！这是什么蛇啊？不要害怕，不要害怕，我们退后一点。这是一只青蛇，青蛇它是没有毒的哦。我觉得它长得很可爱，我可以抓回去饲养吗？不行，这里才是他们的家，不要破坏他们的生态。那我们要继续往前走喽。这里有好多只螃蟹哦。这是一黄灰泽蟹，黄灰泽蟹属于大型，体型约在21到47mm 以内，分布于海拔0到500公尺，个性温和，会成群出现在下雨过后的溪边马路，形成螃蟹过大街的有趣奇景哦。我肚子饿了，我们可以把它抓回去煮来吃吗？莫里斯刚刚导览员才说不可以破坏他们的生态，你还说要抓回去吃嘞。好，我只是开玩笑的啦。你们要小心你们的脚哦，不要踩到它们喽。已经天黑了，我们是不是要回去民宿了？对啊，我肚子好饿哦。再撑一下，我带你们去一个秘密基地。好美哦！为什么萤火虫会发光？我知道，是因为要求偶。答对了，萤火虫发光是为了求偶，有些只有雄性有发光的器官，有些则双方都有。萤火虫的光是一闪一闪，有些则是持续发亮，在长度和节律上都有所不同哦。不知道你们今天有没有觉得很有趣啊？有，我还是第一次台风天还照样出游呢。所以这是一个很特别的经验，相信你们都饿了吧？我们准备回民宿用餐喽。小眼睛，闪着你的小忧郁，想着你的小问题，小东西，闭上你的小眼睛，别管那些小耳语，别杀那些小聪